这是一条劝退视频。有人经常会问，滑雪会受伤吗？他上过三次手术台，一次胫骨骨折，一次韧带断裂，一次锁骨骨折，前几天差点第四次上手术台。这位拄着拐带着护腰还在给学院上课的人，但凡喜欢双板自由式的学友都应该认识他，国内第一个跳出靠靠900的非职业选手，并且保持了三年没有第二个非职业选手能够做到。在公园跳台上，他犹如战神般的存在。我呢，跟他学了很多自由式的跳跃姿势，在别人眼中他是那么的风格。跳台上靠靠器、空翻，各种转体动作随便做，随便一个动作都够我学几个学期。康复之后，继续回到他热爱的跳台上。他就是布雷泽。这次受伤不是因为滑雪，而是滑翔伞，距离地面数米的距离摔了下来，腰椎压缩性骨折，右脚脚踝骨折。床上刚刚躺了12天，又恢复了伤。我就问他，为什么不遵医嘱卧床养伤呢？这么着急上课？他说，马上进入新学季了，学员们呢着急出活，把希望都寄托在他身上。相信用不了2个月，他又会重新站在公园的出发台上。这就是对极限运动的热爱。你回想一下，身边有没有受伤后康复第一件事就卖装备的朋友？比如自行车、骑马、摩托车、冲浪等等。但是像布雷泽这样多次受伤，还依旧在自己喜欢运动上坚持的，你身边又有多少呢？我们都知道，极限运动分泌的肾上腺素会让人处于一个兴奋的状态，会忘掉一切烦恼，在大自然中更会放空自己，使人得到快乐。这也是很多人为之痴狂的最主要的因素。虽然会经历汗水和各种的伤痛，曾经想要放弃。为什么呀？啥活都练不成，大过年还跟人练活，也练不出来什么东西。啥？毕竟成长的路确实充满了曲折和各种的困难。其实这个时候最大的困难是我们自己，但是每当你有了进步之后，曾经无数次的摔倒伤痛在这一刻又得到了回报，历经风雨终得彩，一切又都是值得的。你重新找到了新的目标，忘记了曾经的疼痛，又全身心地投入进去，这应该就是真正喜欢滑雪、喜欢运动的人的一个真实状态吧。在评论区把你的滑雪经历分享出来，也可以私信我，一起把你的故事讲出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靓仔，你们的滑雪摄影师。